从释迦牟尼佛开始，法门是默传，就是默默的传法，也叫暗传。师父现在给你们传的法，实际上也叫默默的传，现在是给徒弟上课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。师父说，当众多跟随台长学佛后开悟了的佛友，也能从中摄取养分，给徒弟开始传法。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。首先，这位同修分享到，分享一，我于2020年12月19日以后一直咳嗽，从去年6月份一直咳嗽不止，还加重，吃了两个多月的中药，药房的药几乎管咳嗽的我都吃个遍，就是不管用。我于去年10月份由师兄领我走进了心灵法门，于是我跪在佛堂祈求观世音菩萨许愿念108张小房子送给我的药经者。当108张小房子烧完以后，咳嗽还没有好转，于是我又许愿了两波21张的小房子，我的咳嗽竟然奇迹般的好了。分享二，前几天晚上我睡到12点多钟疼醒了，我的胃里就像插了一根棍子一样，搅得我浑身难受，同时还伴有腿抽筋，嗓子就像撒了一把辣椒面一样，折磨得我简直就要背过气去。于是我就喊观世音菩萨救我，喊了大约有10来声，我所有的症状都消失了。观世音菩萨妈妈真是有求必应，闻声即到，心灵法门真是太神奇了。分享三，我一直有妇科病，去医院检查说我是老年妇科疾病，自从接触到心灵法门以后，我为堕胎的宝宝念诵了21张小房子，我的妇科病竟神奇般的好了，真是太法喜了。师兄们一定要好好修啊，不要退转，业障爆发受苦的只有自己，还连累家人，多做功德，功德真能救命啊。感恩分享。这位同修分享到，妄语欺骗别人，功德有漏。今天早上上香时候，妈妈在我房间问我一件事，我没有去做，所以支支吾吾，避重就轻，最后说了谎言。过了一会儿念经睡着，就梦到一堆米漏在地上，那时候才醒悟过来，自己做错事情，因小果大，向观世音菩萨忏悔，向师父忏悔，自己不诚实，没有守好戒律，妄语欺骗别人。希望我的分享让更多师兄受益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。分享结束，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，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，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让师父背，不让师兄们背。接下来让我们来听师父的精彩开示吧。卢台长精彩开始专题，正信正念找回般若二下。二，为何要正信正念修出般若智慧？找回般若智慧的重要性。三，佛法开示片段。一，世上到底什么是真正的最强？摘自《佛法指导去烦恼，慈悲心灵中开悟》下，2016年9月18日，卢台长纽约玄义宗述解答会开始摘要。那么，这个世界上到底什么是真正的最强呢？学佛人意志最强，因为学佛的人，我们不怕生死，凭着自己的愿力越过困难，克服烦恼，走向未来。还有一个是最强的，就是有正见的人最强，就是有正知正见，他知道是非善恶，懂因果报应，
懂得利弊好坏，懂得正邪迷雾，所以他是最强的，因为他从来不会误入歧途。还有一个最强的，就是有智慧的人，因为他不管碰到什么事情，他都能解决烦恼，懂得仁义道德，能够辨别是非，做出理性的判决。有慈悲的人最强，因为慈悲能够降服一切，慈悲能够克服邪念，慈悲能够化解这个世界上任何的冤结呀。感恩菩萨，感恩师父，在今天节目的最后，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白话佛法。当时释迦牟尼佛有一个大弟子叫摩诃迦摄，释迦牟尼佛是传法给他，他在传承给下一代，就这样一代传一代，一直传到28祖、28代，到了达摩祖师，达摩祖师也是一对一的默传，叫空心传空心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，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，加油吧学佛人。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。